咳嗽那么多种，怎么分？多数都是说寒气进来了，开始都是属于受寒了。有一些人体质因为里边是热的，很容易发火，那主要你辨别就是看痰了，那个痰是白色的，是黄色的，还甚至是绿色。通常你看绿色的痰，一般它都发烧了啊，就是在热的基础上又加重了。黄色的痰它就是跟热有关系了。有一些个人他咳嗽是因为他肺里有痰了，这个痰呢引动他咳嗽，身体通过咳嗽呢把这个痰出来，但是大多数人他是出不来呢，是叫我们中药就可以引邪出表。有一些个就是夜里咳，那我们可以对症治疗，有1-2周的，有3-4个月，甚至有1年还是咳嗽不断的，其实用过2个星期的药都会明显的改善。因为你要把痰给它清干净，肺主呼吸，但是说这个痰呢它的根源是在脾，这有些人为什么感冒咳嗽很严重，他胃口也会受影响，脾胃的运化受影响了。中医在这个宣肺化痰的同时给他健脾扶正祛邪，这样他吃完药在好的过程中后整个会很舒服。Don't forget to follow us for more Liangyi's health tips.